弃郡主，该当何罪？这是公子让我转交给郡主的，请郡主过目。快点，快点，来了，给我。宝宁，夫君且拥护。秦客，准备一下笔墨纸砚，我给夫君回个话。是。郡主和李大人之间的感情可真好。调戏郡主，该当何罪？怕你无聊，逗你开心。小马。精彩，我怎会无聊？不知胜负如何，相公可有自信取胜？金秀，还得多练。兄弟们，今天把你们的看家本事都拿出来，别在这么多人面前丢了面子。郡主可说了啊，赢了比赛，重重有赏。